今天那个上午，习近平在深圳参加深圳经济特区40周年的庆祝大会上，有一番这个比较长的讲话。我不知道你们看了这个直播没有啊？我是跳着看的，没有连续看。因为他那个讲话非常长，大概将近1个小时的时间。中间呢，我也听到，的确是有习近平在咳嗽，啊，有几次，中间有这个大概有几秒钟的这个停顿吧。然后呢，当时我就预感到啊，这个习近平讲完话之后，这个庆祝大会完事之后，肯定会有一些媒体拿习近平当中咳嗽了几次来做文章的。果不出我所料啊，这个我看这个媒体里面啊，第一个拿这个做文章的就是苹果日报啊，苹果日报呢，他是怎么说的呢？我看一下啊，苹果日报说，那苹果日报人家还挺仔细啊，人家说习近平在上午11点02分开始讲话，52分讲话完结，也就是50分钟。这次在讲话前半段读稿速度趋缓慢，后半段频频停顿喝水，甚至多次咳嗽。虽然每当停下，然后央视直播镜头就转向台下，但仍然可以清晰的听到习近平的咳嗽和拿水杯的声音。他说的是不是事实啊？其中有一部分我刚才说了，我也看这个直播了，因为这是现场直播啊，我也听到习近平咳嗽了，中间有大概有那么4-5次吧，中间是有中断的啊，中断几秒钟，然后听到他咳嗽了。但是呢，基本上这个50分钟的讲话，基本上也就是算顺利完成吧，有点小插曲。我为什么说这个习近平讲完话之后，肯定会有媒体拿这个东西做文章啊？就像类似于像苹果日报这种垃圾，懂了吧？因为苹果日报这种报纸啊，就黎智英下面这个报纸啊，它是以做八卦起家的，知道吧？探听人家隐私是吧？狗仔队不就是从这儿出来的吗？对不对？狗仔队不就是苹果日报的这个叫什么专利发明吗？说白了就是。那么习近平一直是他们的这个眼中钉肉中刺啊，这个咳嗽几声啊，那正好是一个借题发挥的机会。我猜是吧？苹果日报它就是为了引导很多观众啊，往他们想让观众啊想象的那个方向去做一些遐想，懂了吧？他没有给这个习近平的咳嗽下定义，是吧？你具体什么病什么他没有，但是他给你打开了一个想象的空间，想象的大门，而且有非常的这种指向性，懂吗？说实话，你针对一个60多岁的，也算是中老年人了，60多岁，再怎么样也算中老年人了。即便他是国家主席，即便他这个医疗条件再好，对不对？他毕竟年纪在这摆的，他也60来岁了。然后呢，习近平大家知道是从12号就到广东了，12号在潮州，13昨天在那个12号在潮州，昨天又去了那个海军陆战队，对吧？是在湛江还是在哪儿啊？不记得了啊。然后今天又跑到深圳啊，所以几乎算是马不停蹄的，每一天都有这个活动啊，活动安排都很满。再加上他从北京到广东啊，一个北一个南，这个温差相当大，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到这个算是深秋季节了。在北京啊，10月中天气已经凉了，但是在广东啊，你看我现在穿的还是短袖，所以温差很大。再加上旅途劳顿啊，再加上他一个人要这个说50分钟的话，你尽管是读稿，但是这50分钟其实这个体力消耗啊还是不小的，尤其是你一直在说话，对吧？你中间如果说你们有过这个经历的话，因为我目前还是这个算是在大学兼职教书啊，这教书这个只是兼职。即便如此啊，你让我连续说50分钟不带停的啊，你中间肯定会有一些磕绊绊的，比如嗓子呀或者干嘛的，很正常啊，这个也很正常啊。再加上这几天是吧，一直来回走，再加上对这个气候的这个还有一个适应过程，我觉得这个都很正常，你知道吧？但是我当时我就明显我就能预感到，肯定有媒体拿这个事儿做文章。我猜想今天晚上吧，到明天应该是在 Twitter 上啊，很多人又开始了，那些反华的反共的又拿这个东西又开始来编故事了啊，我在猜。那么结合习近平是吧，讲50分钟话，咳嗽了几声，你再对比一下那个川普，对不对？3天
新冠肺炎从阳转阴。然后呢，最搞笑的是最近不是开始造势了嘛，他又来回乱窜了嘛，对吧？参加各种的集会场合，有一个视频大家看了吧？人家还跳舞呢，在讲台上人家还跳舞呢，对吧？人家还要跟台下所有的支持者们，不光是大大的拥抱，而且还要来了一个叫个 Big and Fat Kiss， 对吧？ Big and Fat Kiss 不知道啥意思，来了一个大大的亲吻。 Fat Kiss 是什么意思？ Fat Kiss 是什么意思？很 fat 不是肥，不是那个肥的意思吗？对吧？肥胖的意思吗？你说 Big and Wet Kiss 这个我能理解，对吧？湿吻嘛，对吧？ Fat Kiss 咱就不知道啥意思了，反正就是形容人家的心情啊，人家是多么想跟这个支持者零距离接触。所以说针对川普这种啊，这个我一度怀疑啊，这个新冠病毒啊，它不是这个只感染只攻击人的呼吸道啊，我从川普身上呢，我能看到这个新冠病毒应该是变异了。怎么变异呢？应该是开始攻击人的脑子了，人的神经系统啊。所以说现在造成这个川普总统得病后比得病前，这个是吧，显得更活泼、更活跃，是吧？更激进、更疯狂。所以我觉得这都拜啊新冠病毒所赐啊，让这个建国这边呢又恢复到了，就他自己说的嘛，是吧？他现在这个身体状况比20年前都要好，是吧？我们都觉得这个难以想象啊，但是人家的确是这样认为的，也许吧，啊，所以说你就对比一下啊，就习近平咳嗽了几声和川普得了新冠病毒之后，是吧，在台上是吧群魔乱舞，然后又要跟所有的支持者 big and fat kiss， 是吧？你就觉得你这个标准，对吧？川普唱跳蹦蹦，然后那叫有活力，对吧？那叫那个叫民主的斗士啊，那叫怎么样，都是褒义的。但是跑到习近平这儿咳嗽了几声，就说哎呀健康堪忧啊，是不是有一些不可告人的身体状况？所以大家看了之后，你就觉得哎，叫什么无语呗。